嘿嘿，翻车了，翻车了！各位卡友，大家好，这是昨天那台3.5 ESG， 又恢复老故障了。播放无声，按一下快进，再播放，偶尔会有一下声音。出了一下，又没了。啊，这下实在是头大了，头大了！我今天一大早起来就开始翻这个图纸。现在还是没有确定故障的具体地点。昨天放了一天啊，都正常。我想着今天再老化测试一天呢，基本上就可以交差了。没想到早上一来试听一下，玩完，嘿嘿嘿，翻车了，翻车了！哎呀，新办公室的第一台翻车呀！接着查吧，我有信心啊。3.5这机子修的太多了，没有什么解决不了的故障，只是时间问题，静等佳音吧。哎呀，终于是折腾出来了呀！皇天不负有心人呐，看看拆了一大堆以后呢，发现这儿有飞线，着重检查了以后呢，发现看这儿，这个角度看。这是断的2根线呢，它用飞线处理的。这一部分仔细检查检查，不查不知道呀，一查吓一跳。这个板子上呀，控制板 switch 板，大面积的虚焊开路，基本上都是开焊，现在已经全部加焊了。这次再装上，如果故障消除了，那大概率故障点就在这儿了，实在是头疼。这种故障，你说，幸亏在我这儿又复现了一次，万一昨天我就给客户发回去怎么办呢？路上再震一震又不行了。这么多焊点，成百上千上万个焊点，怎么能保证下一次哪一个不开焊不虚焊呢？很头疼。完蛋完蛋，翻车了翻车了，彻底的翻车了。控制板焊完以后按播放，还是无声。啊，冷静冷静，哎呀，抽根烟，这个麻烦了。不能瞎猜，不能瞎蒙，总感觉是哪儿虚焊开焊，还是得分析原理啊，一步一步排查吧。抽根烟压压惊。故障找到了，找到了！哎呀，我激动呀！这个电路图控制单元已经翻遍了，负22伏消失，随机性消失。哎呀！哎，抽根烟压压惊，压压惊！哎呀，我都抽了7、8根烟压惊了，终于找到故障点了。控制系统这个逻辑关系啊，极其复杂。等一会儿吧，抽根烟压压惊。等一会儿我给大家画出来。哎呀，极其离谱。现在已经一目了然，所有的故障已经梳理完毕。这台机器呢，它在出故障的时候呀，播放无声。为什么无声呢？相当于机器静音了，没有切换到磁带通道，所以它没有音频放大输出。故障现象呢是它在出故障的时候，继电器工作有点紊乱。正常情况下切换带前带后呢，可以听到继电器嘎嘣嘎嘣在切换，但是它一旦出现了故障呢，切换带前带后，继电器是不动作的，反而呢按这个校准开关的时候，继电器在来回跳，这个现象是不对的，反了。我画了一个简单的图，继电器就是这个 K，12伏测了正常，继电器下边的电压呢就是有和无的关系，有的时候呢继电器是闭合，当下端电压没有了呢，到地，它继电器吸合。一个反向门5伏。12伏正常呢，怀疑这边一路检查过去，这边3极管驱动正常，反向门呢来回不停的测，正常，正反都正常，
然后又查这个5伏来驱动呢，不对，它有一个下拉5伏 ，CPU 的信号来控制乱七八糟这个高低变化来驱动继电器的。查到 CPU 了呢 ，CPU 的各项操作呀，就是按下播放的时候呢，它这个电位是有变化的，高低会变化的。但是到这一块呢，5伏怎么测都正常，负5伏一直都有，它一直属于当这个3极管呢不导通呢，这儿一直是负5伏，一切正常。哎呀，这个故障就是不出现，想让它出现的时候，它一直都正常。然后又接着往下查，这个负5伏呢是有一个电源3极管，这个应该是7905之类的吧，7905之类的3极管，负20伏过来，怎么测都正常，也就是开始这个3极管在这儿，我一直测都正常，哎呀，实在是没辙了。然后突然发现出故障了，我就赶紧来测这个负5伏呢，发现7905没有电，负20伏没有。然后就顺着这个负20伏再往上查，结果发现呢，电源部分啊，这个负20伏时有时无。当这个负20伏消失的时候呢，那个故障它会慢慢的显现，然后你晃来晃去啊，拍来拍去啊，它这个负20伏慢慢的出现，然后这个故障缓慢的又消失。哎呀，电路图被我扒得一干二净啊！搞定了，这下是绝对万无一失了。哎呀，一锤定音，故障就在这儿，第705下面，我用手压一下，看这个裂缝出现了。机器呢又跑了一下午了。这次希望不要再有什么稀奇古怪的故障了，害怕了，让它跑上1、2天吧，今晚上让它再跑上7、8个小时，明天早上起来了再试。